暑假大家又有咩做呢？今日同大家嚟到湾仔君悦酒店食嘢，相信大家就算冇食过，都一定听过君悦扒房。佢嘅入口位于酒店正门嘅隔篱，要搭一部专属餐厅嘅升降机先上到去。点解今日会拣君悦扒房嚟食嘅呢？话说 Delicious USA 主办嘅美国餐饮巡礼系七月已经开始咗，主打采用美国优质嘅食材去烹调一啲地道又好味嘅菜式。有超过40间餐厅参与，而君悦扒房就是其中一间参与的餐厅，所以就决定趁暑假期间和大家看看这个套餐到底有什么食。刚才都看到餐厅特别布置得有美国的色彩，主厨就设计了四道菜的二人晚市套餐，每位港币990元，包括了头盘、汤、主菜、拌菜和甜品。我自己就跟埋餐厅特别挑选的美国餐酒配对，而第一杯酒的味道不是很甜，果味较香，先上了一份蒜蓉包，一客四块，一上台就已经闻到蒜蓉香味，面包切得厚身，外皮松脆。头盘我们就叫了一份波士顿龙虾，一道很传统的美式开胃菜， size 都很大只下，还很贴心地帮我们起了肉出来，切成四段，方便我哋进食。龙虾肉质好弹牙，鲜味突出，可以见到餐厅选用嘅食材都系好顶级。而另一份头盘系口切烟肉，又系一道份量十足嘅头盘。其实呢个份量，我觉得对香港人嚟讲已经可以称得上系主菜。切落去就已经觉得好软好腍，表面涂上咗糖浆。同埋铺满咗墨西哥辣椒，见餐厅拣选嘅部位都系偏肥，但因为用咗糖浆，食落又唔觉得好腻，带有好轻微嘅辣味，水准好高。而第二杯酒都系白酒嚟嘅，带有清新嘅果香味，饮落都系好轻，唔会话好烈。然后嚟到呢碗周大蚬汤，已经唔可以用饮汤嚟描述，因为佢系好足料。基本上是吃紧碗汤，周大蚬汤好浓郁，好 creamy， 加埋面包粒可以增加到一种脆脆嘅口感。饮嘅时候其实都知道，如果饮晒成碗汤应该会非常饱，但系佢香浓好饮嘅程度，就系可以令人几饱都想饮埋落去。嚟到主菜部分，二人可以 share 一份20盎司嘅美国顶级肉眼扒。如果不想 share 的，还有6盎司的美国顶级牛柳或者烤美国春鸡拣，有6种芥末选择。好奇心的驱使下，我们决定每款都试少少。比较特别的有自家制松露芥末，亦有一般常见的英式、美式芥末。老实讲，其实吃到这里已经有70%饱，这份肉眼扒都真的不惹少。表面的烧烤纹很清晰，好明显，外层有少少焦脆口感，中间咁大嚿嘅油脂非常香浓，口感软腍。我个人推荐可以点少少松露芥末一起食。我今次叫嘅系50%熟，横切面系几咁靓嘅粉红色，简直就系杂色香味于一身嘅牛扒。仲有2份嘅 side dishes， 呢份系忌廉菠菜。食落是好香好滑，仲有一客焗芝士通心粉，用上大量嘅车打芝士，食落好重牛奶同埋忌廉嘅香味。不过实在已经食得好饱，同埋大家都知道 mac and cheese 系有几咁腻，成晚真系可以体验到美式嘅风味。成餐饭嘅尾声系用芝士蛋糕嚟作结束，入口好软滑，芝士味浓郁。我几喜欢它的饼底，即使已经很饱，但依然可以吃完整件芝士蛋糕。而餐酒最后 serve 的是一杯 whisky sour， 清爽的口感可以解下腻。来个总结先，
整个晚餐的份量是非常丰富和巨型，价钱便宜就真的见仁见智，但可以一尝城中一间这么高知名度世界级水准的君悦扒房，都可以说是非常值得。如果想看更多餐厅介绍的影片，记得订阅我们频道， follow 搵食街 IG 和 Facebook， 下条片见。